学，用纸灯笼怕它会烧起来。我们现在就来介绍材料炉，用一个这么大的马克瓶就可以做出这么大的萤火灯。我今天想要做超大的萤火灯，所以我就准备三个大的马克瓶，四个小的马克瓶，我把它粘在一起变一个超大萤火灯。我们需要热熔枪、圣诞树的灯，还有风筝线，这是钓鱼朵的用的。云朵灯怎么可以没有像云朵的东西呢？就是这个巨大烟花，因为我要做巨大云朵灯，才要需要这么多的棉花。现在就开始做吧 ，Let's go！ 我们要在这两个宝特瓶都挖到。这里跟这里要先做记号，这边要用刀片，我没办法用。等下贴匀的时候我再按。这三个要钻洞，这个也要钻。你们看这里有三个洞，对不对？我们把这三个洞钻，这样就刚刚好，我们就可以把线。穿越过去，我们先把这三个敲成它的样子，拿咪找我。宝特瓶的话是正常的，我们等一下要云朵上去就砍不到了。第三个是放在这上面，最好现在就先放这里，我们把它剪。绳子用好了，我们要开始粘云喽。粘的时候要赶快，不然会被热熔枪烫到。要是粘满棉花就对了，超简单。也不要粘得太厚，等我捅破。关掉！哇！哦，我上面有一块大块地毯。我的椅子是摸云台，摸云台可以摸到天上的云。我们只需要一些棉花，还有宝特瓶，还有圣诞灯就可以做出来了。我们买了这一些棉花才200块，就可以做出一个云朵灯，真是绝吧！如果你们要一个宝特瓶的话，差不多30块棉花就够你了。我们做云朵灯时才用了一点点的棉花，还剩这么多。这个云朵灯外面好像有卖，一个好像要好几千块，我自己做不要200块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你们也可以在家动手 DIY 做做看哦。